跟着草莓姐姐和爸爸一起学英文。打地大哥 Tiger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单字是 Tiger， 老虎。Tiger， 老虎。Monkey。树的意思哦 ，tree， 树 ，tree， 树，你学会了吗？跟着我们和爸爸学英文，下次见。